今天我们又来开箱，今天我们来开什么箱？就是这个小乙的天幕的故事贴心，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防水可好。我再来开箱。圆形的头，然后还有后面是这样子的，跟天妈不一样的地方，它是个长这个样子。里面就会有这样的东西啊，这个手感很不错，还有包括一个脚，这个锁，里面就一大堆的，就是没有了。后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来测试它到底的防水性是不是。手感还不错。我的 Kingma 就是这里脚断掉，所以看起来这个应该比想象中的好多，真的好很多。如果比起 Kingma 的话，它的那个稳定度，而且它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很难按下去，这个真的很难按，而且它的手感好很多。果然430多块跟100多块的不一样。好，如何测试防水？我已经准备了水，还有准备了纸，准备了纸给大家。去蒸一下它。有气泡出来。感觉上不是很好，那么看一下如何先有气泡。用紧，我们最重要的是那个纸是没有问题，如果它纸是干的话，就代表它是没有进水啦。好，来准备一些纸巾，害怕然后一起把那个水纸里面的纸巾。全干，真的是一点都没有进水，所以这个是很好，没问题的。这样，所以我们测试每次去用之前都会用这种方法测试它。看起来很好，没问题。